成河，江水上秋草花，草原上琴声忧伤，红颜向南方，飞过芦苇荡，天苍茫，雁何往，心中是北京家乡，天苍茫，雁何往，心中是北京家乡。这首歌呢，这个献给我们这个所有流亡在海外的这些朋友啊。每当啊这样的时刻哈、啊，这个我们身在天涯海角啊，浪迹天涯，流亡海角。那么许多朋友，特别是六四的朋友，那么已经有的有20多年。没有回到中国了。那我2001年到的法国，那我现在已经有12年了。对家乡的思念啊，对中国这片土地，希望他们实现民主和自由的渴望，和这种思乡之情一样，与日俱增。前一段我给国内很多在监狱的朋友的家属打电话，看到他们这种妻离子散、家破人亡的这种境地，我的心情呢就是更加沉重。所以说刚才这首歌曲呢也唱给他们啊。今天我们为中国民主运动啊流亡
为此远走天涯，为此我们付上这么多代价，是因为我们有这样的理想，有对这个国家和民族很深厚的爱。那么我们今天尽管付出了这么多，也许我们成为了铺路石，就是为了让我们在我们这一代结束一党专制，不能把这种专制独裁的恶果留给我们下一代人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理想，我们要做的。好，谢谢大家，祝愿大家2012年的这个中秋快乐。法国也是秋天了，一切都很美啊，没有独裁专制的，没有共产专制独裁的国家都很美好。好，那么谢谢大家，那个张健在法国巴黎向你们问候。祝愿你们平安，上帝保佑你们。